接近他，是不是？那姐姐那么漂亮，有他刚问我说是不是漂亮，真的要穿高跟鞋。姐姐没有穿高跟鞋，我姐姐不够漂亮，对，她穿高跟鞋，对，她说她穿的鞋子有跟，哎，那鞋子很高，为什么要穿？我就说那边还有漂亮姐姐穿高跟鞋，对，她没有，她刚问我说为什么漂亮姐姐不要穿高跟鞋，她鞋子穿高跟鞋。各位小朋友们，大家欢迎来听啦！猴太雷老皮又来啦！我们即将在五分钟后抵达终点站左营站。下车的时候，请别忘了随身携带的行李。谢谢大家今天的搭乘，期待我们下次再见喽！大家拜拜！拜拜！拜拜，老皮。好，那我们老皮列车长呢已经告诉大家了，我们再过五分钟就会到达高雄左营站，但是在这边呢要再次提醒所有的爸爸妈妈以及我们的小朋友，列车到站之后我们都先不要离开座位，因为刚刚老师有提醒大家，我们等一下呢要来做大合照，来，好，是我们等一下来做大合照，那老师我们刚才有分批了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等一下请大家到高雄站之后呢，大家都先不要离开座位，但是我们等一下